大家好，我们是老倪夫妇。我是老倪，我寻求本心，我家老倪在拿水啊。我们今天准备来坎儿井啊，来转一转。这个可能我们看不到什么，也看不懂什么啊，但是它真的是一个智慧结晶啊，真的是劳动人民的一个智慧。我们进去看一下。坎儿井民宿园啊，4A 级的，我们买的一卡通可以直接刷身份证。去看一下，这个是民族歌舞餐厅啊。哎，那入口从哪儿入啊？这边吗？啊，是这边。走吧。你看人休息的位置都有大床。哦，是。哦，这都是。哎，它这个休息挺好哈，这种床多么阴凉自然的感觉啊！啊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坎儿井了啊！来，走。排队，这会儿人正多，9点多钟啊。看看什么水工程，这个都要。对，灌溉，中国古代3项伟大工程之一。坎儿井呢是和京杭大运河和万里长城啊并称为中国古代3大伟大工程。那么坎儿井呢，我大概听了一下，它需要3个条件啊，一个是丰富的地下水资源，一个是南北坡度啊。另外一个就是当地啊吐鲁番这边的这个土质啊粘性非常高。那坎儿井呢，主要是由明渠、暗渠、竖井、涝坝啊4部分组成的，都是由人工挖掘而成。那这里的竖井啊有数万个之多。暗渠模拟啊，这就是暗渠模拟入口。小油灯，看有没有氧气啊。照明，干啥了？你们看里头挖的哦，有一点点的水渗过来，它可以带。对，它有地下水，地下水系非常丰富。往那边看看。暗渠、明渠、竖井、涝坝，4项啊，这样就出来了。哦，这是地下了，这个就是，哇，真正的底下的，对，这就是暗渠，这是真的渠吧？应该是这样。哦，这个就应该是明渠。我看到吐鲁番和哈密，那么其他地方也有，现在呢，很多地方也已经干涸了。那么坎儿井又与四川都江堰、广西的灵渠啊。被誉为中国古代3大水利工程。用油灯定向啊，做直线，哇，这个太聪明了。对，如果偏了呢，就看不到油灯了。哇，厉害！这里面的树都是真的树啊。这是地下，咱们现在应该是在地下，是吧？我们现在应该是在地下啊，感受真实的这种感觉。这里啊，就是当时的这种暗渠啊，你就可以看到这种感觉。那这里呢，就是竖井啊，你可以观察一下。木棍定向啊，这个在地下如何进行这个方向和水平的测量啊？古代人民真的是太聪明了。坎儿井龙口啊，这里是明渠、暗渠和竖井的一个交界点。水就水量不高，看那葡萄这个水那么大，那也是天上的雪中水，但是那是地下不流，就地。咱们刚才就是在地下哟。葡萄采摘园啊，体验式葡萄采摘园，8、9月份应该也快了啊。这边大片的葡萄。我们去看一下有没有葡萄。我们看到了大串的葡萄啊，这边都在上面挂着呢啊。哇，好多，哇，好多，硕果累累啊。上面写着已喷农药啊，请勿采摘。不知道现在有没有成熟，快了。我家老倪说这个是挂葡萄干的，他说他不敲的，我都不知道。那我们看到啊，坎儿井的这个工程啊，规模非常浩大。据说呢，在2000多年前呢就已经存在了。
现在伊朗的很多地区呢也存在坎儿井这些水利工程，到底是从西方传入中国，还是从中国传入西方啊？这个依然在争论不休。在清末时期啊，是左宗棠和林则徐到新疆之后啊，发现了这种水利工程之后，进行了大规模的推广。我们真的可以感受到啊，在这种水利工程中啊，古代劳动人民的这些智慧啊，还有这种生生不息的精神。感谢朋友们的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